在四川绵阳的一个原始森林里，隐藏了4位身价上百万的农户。这里没有手机信号，不通公路。为了把几百万的经济林木卖出去，自筹32万修8公里的公路。他们平时的工作，除了看看自己种的树木，还有就是养蜂。这里的养蜂环境特别好，每年不管是天气好坏，这里的蜂蜜都是稳产。随着我的镜头，带你走进这里的原始森林。前方急上坡。这蔚蓝的天空，如此辽远的风景，此刻的美丽让我有一种久违沉醉。太阳你照耀我，和风你吹醒我，简单在这里感受你的温暖，照耀我的天真，这永远闪光的梦。你都打可以哈？哦，对。我还打电哦，我都在这儿路上等你，我说不是你找不到路，晓得吗？哦，还在那边是吧？哎，那我得倒回去。好。朋友们，我们经过半天时间啊，终于弄他们这边了啊。他们这个村里面啊，真的是原始森林。哦，你上的这个路好小啊，上的这个路有点窄。对，好路还要快点。嗯。他来得快啊？真来得快。这下来得快嘛？要上山吧？上山今天要上山。有雨哦，下雨哦。没下雨啊？反正后头下到。山上肯定雨大。山上我也从山上下来的，没得好多雨。哦，那。都从山的。来，你也看。先看看你的蜂蜜嘛，嘎。嗯。是我们这个酒。嗯。都是今年的蜂蜜嘛，嘎。都是今年的。嗯。跟他说，都卖差不多了，都还有9桶了。整个鱼塘炖这个就是标准糖呀，你随便咋就问。哦，往年是卖完了的是。卖完的。今年是产量高吗？今年产量高，还有一个产量高，今年蜂子多。还那个啥？哦，今年蜂子多。瘟神病害了过后，狗是产量没那么多的。啥子瘟神病？嘿，那个疫情呢？哦，疫情哦，疫情之后就是没那个买了噻。哦，它那个这个枫糖颜色还管好嘎，结晶了。我尝尝看。可以。反正那个蜂子也是一样的，都是那个白乎的，等于说。这个弄回来，你要皮上都有点泡啊，这个都没兜过，晓得不嘛？弄完皮上都有点泡。哦。这个在山上种的。这每一桶都是一样的。一样，你都可以看。都可以看。这个是你们卖了的是吧？这个是我卖的，没得卖。哦。我一下你扯开嘛，你看嘛。你给我看一下嘛。可以。看嘛。这个都是那种。也是哪刮来的？我这才刮了一下。你刮了一下是吧？我准备刮了，又还不是。我们哪个来说嘛，你就逗了，你晓得不嘛？这都是这样子。都是这样的。你过滤得干净不？还干净的，那100%的干净的。只有皮上这么点。香味是很浓。只有皮上这么点点。只有皮上这么点点。哎，那是。这一共是几桶？9桶。今天过来的意思呢，我是先要送检啊，不管你那个蜂糖好与坏，你儿子那个联系我那个是你儿子吗？是我儿子，小儿子。我也跟他说清楚的，因为我们一年的量是非常大，但是就是我们就必须要把那个关要把严，不管你这个蜂蜜怎么样，我肯定要是通过我的经验
把那个蜂蜜看好了之后，我才来送检，因为送检我们送一次也是两千多块钱，晓得不？我们要送检，送检合格，你这个没有白糖，包括冬天你没有喂白糖的情况下，里面没得白糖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全部收起走，知道吧？我100%的敢保证的。别的保证嘛。啊，我敢保证。我今年送了18家检了，有2家不合格，那2家也是信誓旦旦说，咦，我来你拿去看，你咋化验？他也是就是这样子，晓得不？等于说你把那个弄得去检验了才来拉满。对，今天过来我们第一个是要上山去看蜂场，第二一个我们是要取样送检，就是这么一个意思。不晓得你儿子跟你说没有？说的哈，说的哦，我们都是这个样子。还有好久才来拿来了呢？假设合格。你这个送检送到那边去，它是个7个工作日，一般就是10天左右。都来拉满。10天左右，对。没得问题，都来拉。有可能半个月才来拉，有可能，但是我根据时间安排了嘛，对吧？啥子村？我们北阳村嘎。北阳社。平沟村。平沟村啊。这是徐塘镇嘎。徐塘乡。我们现在就要到那上面去看一个蜂场。马罗坪，也是一个原始森林。他说的是好多里路，50里路，30里路还是50里路？8公里。8公里路是吧？8公里路我们现在就走8公里哈。然后今天的任务还是比较艰巨。徐塘这边呢，我也是第一次在这边来收蜂蜜，今天。看了一下，这一路确实，这个整个村庄都在原始森林里面。从这都没得了，这儿就没得人了，是吧？哦。就要到你养蜂那儿去了。到这儿的那个高尖宝宝过去。还得拿高尖宝宝过去。还在后头。这个路是刚修的吗？这个修这个路咋子呢？这个都修到我们养蜂那儿去嘞。要修到哪儿去啊？我们产业在这里。你们啥产业呢？臭柏树嘞。全臭柏树。全臭柏树嘞。哦，有没有黄柏树？红柏树啊。黄柏树是吧？红柏后果嘞。黄柏后果。房都顶不到，全长得脸厚点。有黄柏我就喜欢，黄柏蜜还是比较好。还有红柏今年卖了几10万，上100万，才多天后的红柏树今年卖了点。卖了上100万都有。你这个山你修个路多。不容易啊，这个是。从那个沟沟我们进去了，有屋，我们把上就过去的。哪个？我们的，看我不是个路啊，看我们进去。看不到。嘿，那个底下一环后果树那个营业呢，你咋不过去嘛？就是那一环过去是吧？而且往上走。对。走到沟里头上梁的。走到沟头去上梁。就上木院后头。好的。原来我们要马要糖都全部在没有光，没得路啊。上半年我们要么拍视频都起那个这儿，这个才修起的，这是才修起的你看吧，我们要糖那都这个那味儿那么个，拍的视频都是发那个。运输糖的时候那个路还在上头是吧？上头不是嘛，都是那个陡，就是这么个陡路对不对？这儿的过来的，原这儿过来，你看这啥路啊，都正8点。是马运的是吧？我看到你是马运的。这个糖要过后才修的嘛。你看这种刀尖石头，你看这种。这个真的是吃出来那个就像牙齿一样，好危险那个。原来你们的路从那儿过去的。这是马运来的上面这个铁点。这好陡，你看。这个太陡了。可能有点泥巴那个嘛。嘿，这说不到，反正这个。他们这儿还是好，公路给他们修起，主要是里面有荆棘、林木黄柏厚柏。
今天没有拿黄胶海哟，没有回拿黄胶海。就这点不好走。就这点不好走噻。朋友们看啊，他们这个条件还是可以。这个电都拉上去了。我们这个才换的水泥电杆。啊？这个才换的水泥电杆。哦，以前是这个木杆杆是吧？哦，以前是这种木杆，才换的噻。啊，才换的路修到这里，养就这么在。是哪？你们自己换的啊？你们自己个人掏钱换的啊？哦。我们搞了4户人。你们搞了4户人。4户人等哎，只有4户一个得7万哦，不然长期拿我的糖。哦，你是想联系个人长期拿你的糖？哦。那我们糖我保证我的糖没问题哎。保证你的糖没问题嘛？那去弄点换的钱。嗯，我肯定只要没问题就好。我一敢保证。我们也图的是一个稳定的质量，也图的是一个长期稳定。这样子的话，我们的生意也才好做嘛。好喂，好喂，这个桥一般的不敢走啊哈。哇，好高，朋友们看，30-40米高。啊，要马也是这个腰的。有马也是高腰的啊！啊。我的天嘞！我们看骡子嘛，2条。看骡子2条豆，只是1年要的糖的。嗯。好。唉，又翻了一个垭口。你贵姓呢？我姓张。你姓张哈？哦，你今年67了。然后你养好多年蜂了？我基本上当兵回来，这个管得可以，回到远方都有放哎。哦，你812年的。812年。哎。等于说你当兵退伍回来，啊。给你分配的工作就是管国有林。管国有林的同时，你就搞得副业的养蜂是吧？哎，那真的是代管，就养了点的放大，这现在像你卖8、9钱斤糖。8、9钱斤，就是那个时候只有8、9钱斤糖。那这8角卖到1.2块，最后卖到1.2块，我看这要了地震过后，要了地震90年，20几年。08年嘛。那08年、09年那才卖8块钱斤。08年都才卖8块钱斤。啊，08年卖8块。我去，简直刷新我的三观了。我们要翻过这个尖堡，这儿先上去这个尖堡。哇！翻过那个梁梁噻，得环起过去，绑到那儿就不走上坡了噻。哦，好。有1个月没爬山了，斜岗再往上爬。哎，眼看就要爬上山顶了。哦，看周围这个环境，朋友们，爬了1-2个小时了，才到半山腰。但是呢，哎，我现在这个耳朵啊，冻得心疼，真的是这个有点冷了。我跟你说，有雪噻，上面有雪了噻。啊，你那丰原有雪了？丰原我的，丰原上头有雪了噻。哎呀，这个耳朵冻得有点心痛。那你说你们这个店，每家投了6-7万块钱，公路也是你们自己掏的钱吗？那店我们投的钱，那还是一个队。每家才好像几百块钱才拿钱了，拿进了好多年了。哦，公路这会就是7-8万哦。你们公硬掏。公路是你们自己掏？啊，是他们的。你们私人掏？啊。好，你们4家1人掏7-8万。啊。哎呦，好，你们好厉害。这位要卖那边树的，人家底下做的人没意思，他喊人都在底下卖。哦。在高头这些你不把这个树卖了，你二天都是穷光蛋的。哦。生物保护的，晓得吧？等于说你必须要把那个，为了把你们山上的树卖了，
一人每家投8万块钱，一共4家。哟，哦，你们通过林业局允许规划掉，还经过放炮的平台，还在放炮的。哦，线上到配了的哦，不配你敢？不配你也不敢修哦。林业局，公林业局都说你这么来走了一趟，都去3万多。设计他不？林业局设计他也收费啊？3万多。3万多。啊。哦，8公里。啊。哦。把你路收3万多块钱。他说的，这个熊猫基地，你把皮子一卖，把路还毁了他。哦，他说你把皮子卖了，路还毁了，还不能留钱。等于说熊猫保护区嘛。哦。要动满效果嘛。哦，你们这是熊猫保护区啊。哦。你跟那地方一样。哦。哎呀。休息都不可能毁了。休息不可能毁啊。你这是熊猫保护区嘛？那防火道也要一个的。防火通道也要一个。那对的。一个月没爬山了，感觉好累人。还可以嘎。底子还是有嘎。哎。好，我们在这儿歇哈。哦。哦，你看。我们那个地方就是奔流子嘎。哦。走了好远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视频继续啊。